每次提到基辛格，我就非常感冒。作为一个台湾学者，基本上我没有办法，我也不愿意给予基辛格任何正面的评价。一方面，基辛格是伤害中华民国最为深重的一个美国政客；另外一方面呢，他长达50年错误的中国政策，导致了今天中共的做大，乃至于今天美国即使是亡羊，也都不足以不劳。我举基辛格的两句名言，他说：“权力呢是最好的春药。”另外一句就是说，一个在外交政策上要求要道德完美的国家，那么它既得不到完美，而且也得不到安全。从这两句话，你就可以看得出来，权力和非道德呢，一直是基辛格外交思想的一个主要的构成。也可以看得出来，基辛格一生都在玩弄所谓的权术、权谋，来达到他自己所主张的所谓的美国国家利益。有人说基辛格毁誉参半啊，我认为不是啊，我认为叫做功不抵过。他一生当中基于一种所谓的低档政策所进行各种所谓的调解调停的外交，都是在跟魔鬼做交易和霸权做妥协了，所以他号称反共，实际上是非常恐共的，往往就是以牺牲弱者的利益来满足独裁者的野心。举一个比较重要的例子，美中的建交始终是在基辛格的操控和秘密外交的框架之下实现的，他基本上是首先以牺牲中华民国的主权的地位来去满足他所谓的联中自苏的战略框架，其实就是拉一个共产党去对付另外一个共产党。那么结果他主要的目标苏联并没有消灭啊，反而是把中共给养大了。他在跟中共的谈判当中里面，对于中共所提出来对于台湾非常严酷的条件，包括撤军、毁约等等的，他基本上就是照单全收。甚至他明白地跟中共讲说，这个美国是不支持两个中国，不支持一中一台，美国也不支持所谓的台湾独立等等的。这因此也导致中华民国失去了联合国创始会员国的地位，而且从此之后呢，几乎就是在国际社会被绑定了一个所谓一个中国原则啊，一中原则这样的一个紧箍咒。至于基辛格死后啊，他美中关系有什么影响呢？我认为没有什么太大的影响。中共除了假惺惺的悼念一下，他也已经没有办法在所谓的基辛格遗产当中找到可以来对抗美国的任何的筹码。至于在美国来讲，基辛格主义本身早已经过气了，甚至是本来当初是美国外交史上重大丑闻的年代，所以对于基辛格的去世呢，我其实只有8个字：死有余辜。然后呢，我们失之我幸。